想说谢谢你，让我拥有孤独却完整的自己。我曾经陷落在你的漩涡里，此刻那些伤让我明白了幸福的含义。时光真甜蜜，但一切已太晚。我不再等你找你，满脑都是你。可当我在街角的杂货店看到了你，不自觉的泪水却依然夺眶而出。上。欠我爷爷的钱我就还，现在没得，有了我接着还。再不还钱，就像这张欠条一样。不信你是啥个喽？神经病！姐，我想问你个问题，你说同是一个麻城的，为什么你眼这么大，我的眼就这么小呗？那俺妈研究你的时候没研究好呗，偷工减料嘞。偷工减料嘞？小姨子啊，吃香蕉。好。哎呀，我靠！你要噎死我，信命！没断。我的看。小姨子啊，你能在不用手的情况下，能把这100块钱拿出来，水不能倒，这个100块钱就是你的。能？真的假的？真的？拿呀！你确定要钱给我？确定。不准反悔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我操！什么玩意儿？父亲，爷爷问你个问题好不好？爷爷，你问嘛？你长大以后的梦想是啥子？梦想啊？我呀，当太空人，爷爷奶奶可高兴了，给我爱吃的几只糖果的。爷爷，我想当一名太空人。爷爷笑了，马上搞锡纸郎过动了，好安逸。梦想是要有的，万一实现了呢？你再后说哈，我就没出息了。爷爷，我的锡纸郎啊！乱纸了，再漏了就给我洗衣裳。你哭着对我说，童话里都是骗人的，我不可能是你的王子。大哥，你带我一道呗，前面有水，我过不去。带不了了。没事，我坐这儿就行，我坐这儿。